大家好，这几天碰到好几个就是在英国的朋友他们在问就是去泰国的那个签证申请的问题啊、但是并且他们到泰国的目的主要是想从泰国再回国我就比较奇怪了我说你们从英国不能直接回国吗？他们说主要就是机票太贵了以前的机票是3万多到4万多经济舱现在便宜一点，但是也要2万多到4万多但是同时从英国到泰国的机票一般都是2、3千块钱，也就是说1/10的价格，所以他们就选择先到泰国然后再回国这样一个路径但是我看了一下，从泰国现在回国真的是不容易所以说我就是今天想跟大家聊聊现在我们去泰国面临的风险在我看来完全是一场赌博，一场豪赌。为什么呢？第一，你去到泰国如果是有什么事情国内有什么事情你要返回国现在真的是地狱式的难度跟我去年7月份回国那完全不一样那个时候你只要能买到机票，你回国加入隔离14天就可以了。但是现在回国是什么难度首先你要在泰国医院做那个胸部的 CT 以及2次核酸报告，做完了以后你才有资格申请回国的那个健康码并且这3份报告取得以后要满42天以后你才能开始申请健康码申请健康码之前你还要再做2次核酸再做2次核酸，然后就是填14天的健康报告我们当时也填了一个14天的健康报告，然后登机前做核酸和血清抗体双检测。算下来的话，你光做那个检测核酸检测做了6次，泰国现在做一次的费用的话是500人民币，也就是说6次就是3000人民币了，还包括一次 CT 在泰国的话至少2000人民币吧，加起来光身体检查的费用都是5000人民币了，然后再加上现在的机票一般都是1万5左右所以加起来就是2万了所以你现在从泰国回国费用也是2万这个就是我们现在去泰国的一个风险吧。你如果到时候有急事要回国你时间成本、经济成本比以前是高很多回国以后你还面临着长达21天的酒店隔离和居家隔离这个费用算下来也是很可怕的现在去泰国的第2大风险就是你在网上申请泰国旅游签证不一定能批下来现在据说在有些领区是非常难的最明显的例子就是上海但是你申请这个过程那些费用你是要先付出的，比如说机票、酒店、保险你都需要先买签证费就不说了，240块钱，即使没批下来这个钱也是不退的我问了一下那个保险是可以退的，然后隔离酒店是可以退的，也就是说机票肯定是退不了的第3个风险就是我们申请到泰国的旅游签证，但是我们在出关的时候面临着被劝返的一个风险。现在也看到好多这方面的消息特别是在广州那边每天劝返的人是很多的所以你到了这一步在出关的时候被劝返，那你前期付出的时间成本金钱成本这些相当于也是付之东流了还有第4个风险以前没有考虑到的，就是你顺利的出关了坐上了飞机到达了泰国，实际上这个时候还面临一个很大的一个风险。最近我看国外的报道就是在最近几天进入泰国的外国游客中有2个比较典型的故事一个人他是从英国出发，他是一家4口跟我们家庭也差不多2个小孩大的4岁，小的2岁再加上夫妻2个4个人他们到达泰国第一晚上入住了隔离酒店以后，当天晚上接到电话丈夫的核酸检测呈阳性。他们一家4口本来到泰国是来做短期度假的，也就是说待1-2个月时间吧结果现在丈夫的检测呈阳性了马上救护车过来把他送到了医院到医院以后就面临着一个高昂的一个治疗费用虽然他没有任何的症状，他自以为自己是健康的，并且他要求马上做第2次核酸检测来证明来核实，但是被拒绝了直接就去医院进行治疗了。他在医院产生的费用
预算是30万泰铢总的要花费，因为他在医院至少要待10天到14天，然后还有每天的一个住宿的一个费用病床的一个费用是5900泰铢一天另外他每天还要药物治疗那个药物治疗也是1万到15000泰铢，也就是说他没有任何症状，但是每天还是必须要吃药但这些费用的话，因为我们在去泰国之前都买了至少5万美元新冠疫情的那个保险，所以这个是可以覆盖的。但是他的太太以及他的2个小孩在酒店面临长达14天的隔离。然后后来经过争取吧，就说他们在第4天如果再检测呈阴性的话就可以离开但是这个酒店的费用，这个保险公司是报不了的，必须自己承担的。现在隔离酒店都挺贵的一般都是1000块钱人民币1个晚上所以他们在那里即使住4个晚上的话，那也有4、5千的一个费用并且她的丈夫在医院里面，她一个人带着2个小孩又这么小，她能去哪里呢？一个度假的旅行就变成了一场冒险最终变成了一场噩梦。第2个故事就是也是2个英国的一个小伙他们都是在泰国有女朋友，所以他们就是结伴同行到了泰国的机场。实际上他们座位也没坐在一起但是在他们订了同一家隔离酒店，所以在接他们的车上面呢，他们就选择坐在了同一辆车上面结果到酒店住在不同的房间当天晚上得到的消息他的朋友检查是阳性结果他必须在酒店隔离14天整整14天他当时也是很崩溃嘛，因为他没有任何症状，然后他还在71超市买了那个简易的检测盒检测也没问题但是他跟酒店方沟通但是都得不到任何的结果最后他好不容易联系上了泰国的那个疾控中心疾控中心这边答复他就说在第10天的时候再给他做一次检测如果是阴性的话就可以离开了但是至少要在酒店待10天，并且再追加一次核酸检测这个费用大家可以算一下，也是挺高昂的关键是他在酒店白白的耗费了10天的时间，就因为他跟他的朋友坐在了同一辆接送他们去隔离酒店的车上面，就会出现这样的问题。所以这就是我们现在去泰国的另外一大风险就是我们如果是坐飞机的时候，你的隔壁刚好他检测是阳性的话，那你面临着14天的隔离并且保险公司它是不会赔付这个钱的这个完全是要自己承担的，这个风险是很大的当然这种几率也是比较小的。从泰国目前开放的这几天的数据表明真正检测呈阳性的也就是0.1%吧，也就是1/1000的几率。所以这就是我目前我能想到的现在去泰国的话面临的4种风险大家觉得还有没有其他的风险大家可以在评论区补充我们在评论区可以讨论一下。好，这就是今天的视频希望对想去泰国的朋友有帮助。好，谢谢。